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西啊。然后最近我妈还有米宝，那个咳嗽都还挺严重的。今天来给他们弄这个梨嘛，然后做个好吃的，润肺止咳。那个我妈还有米宝，然后他们都属于那种风热咳嗽。爸爸煮个冰糖雪梨给你吃，好不好？咱们今天把这个梨这个皮也留着，这个是润肺啊、止咳的效果是特别好的。我们这两个梨啊，一个都有金马中，就选的大一点的梨。然后大家如果是那种风寒咳嗽的，然后最好就是不要这种喝这东西。风寒咳嗽就是干咳嘛那种，我们这种属于那种咳嗽有痰的那种。天冷嘛，小孩就容易咳嗽、发烧、感冒啥的，得稍微注意一点。把这个梨嘛，然后均匀的切成小块。那个梨核也留在里，除了中间那个两头的一点点不能要。啊，就这个不干净的地方，然后给去掉，其他都可以留着。咱们还准备那个梨汁冰糖，等会要放进去。你吃一点。小孩冬天多吃点水果挺好的。差不多刚才两斤的梨嘛，放2个大的红枣。如果他家里面小的红枣小的，可以放4个。然后这种是枸杞，我要自己放，我自己放。那放点枸杞，枸杞差不多放个20粒左右。然后这个是冰糖。我一点吃嘛。冰糖它会煮好了吃哈，他就喜欢吃冰糖，但是这个咳嗽的时候尽量不要吃冰糖。你给我一点点吃。不行，爸爸跟你说，等会咱们梨子煮好了，然后再吃，就直接就能喝到冰糖了，好不好？那个效果特别好，还能让你不咳嗽，好不好？好。真乖。冰糖的用量是那个梨子的1/8，咱们2斤梨差不多放个就是2.5的冰糖是125克，咱们这里面差不多。放个，这是1/4，好，不能放多了哈。好，再来一小块，好，差不多1/4应该差不多。准备一个砂锅，然后这个砂锅有一段时间没用了，我那个开水嘛，煮了一锅开水，再给它烫一下，然后把它给倒掉。这个2斤的梨子差不多朝里面加入300克左右的清水，6两的清水，把这个大枣、枸杞。还有这个冰糖，我们放进去，正常火候给煮开，然后给调成中火嘛，然后煮到50分钟到1个小时。这个差不多炖了有1个半小时了，连梨子都变成绵软了。准备给端下来，他们喝吧，好银行。看，哇，烫好注意哈，阿麦你也喝。小米把吃我喝的，我要喝。哎，厉害厉害！梨汁，你要喝吗？爸，这个真的特别好。慢一点，烫，吹吹，少弄一点汤喝。烫不烫？汤慢。糖不脏，糖。好吃吧？好吃。我爸都没有这好的待遇了。